论是什么时代、什么地区、哪一个国家和民族，几乎有人类的地方呢，就必然有宗教的存在。我们从东西方的历史来看，凡是宗教没落的时代，就会造成人心的堕落、道德的沦丧，进而呢导致社会的混乱不安，乃至战祸连连。如果我们想要挽救人心、重整道德，就必须正视宗教教育的重要性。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恭请圣严法师就这一点为我们开始。所谓宗教教育啊，应该分成2个方向来讨论的。一个呢，宗教的力量，也就是结合宗教徒的经济力以及人力来推动推广宗教师人才的培养。另外一个方向呢，是用宗教的财力、人力或环境呢，来推动发展一般的教育的设施。那所谓一般的教育，就是我们社会需要什么样的人才，就培养什么样的人才。那我们社会的教育所以一般的社会的学校呢，教会也在办。那么在西方，在日本，那甚至于在泰国和斯里兰卡，以及韩国，都有佛教办的普通社会的小学、中学、大学。那我们台湾呢，我们中华民国，包括中国大陆在内，到今天为止，我们刚刚开始起步，就是办社会的一般的教育，所以佛教来办的话，这个第一项就是以宗教的力量培养宗教教师的人才的教育。这是对宗教的发展以及宗教的纯正正确的推动推广非常的重要。如果宗教自己本身没有人才呢，第一，它的层次不会高；第二呢，它的素质不会好；第三呢，对社会的贡献不会正确，甚至于带来负面的影响。那就是纯粹的就是迷信了，而就是说不知道为什么要信仰而信仰，信仰的方式和信仰的过程都不知道，那就是信的话也有一点的用，那是迷信。如果迷信的太多了，那会造成人类的灾难了。所以一定要培养够水准、够素质的、够人数的宗教师的人才。那么宗教师里头也要分成各种各类的。宗教师人才里头呢，有的呢就是普遍的为社会大众做社会服务的，做家庭的服务的，就是为人的社会福利而奉献的这宗教师人才。那么另外一种呢，就是专门是传播宗教的教义的，和传播宗教的讯息的，这是要懂得教义，而且呢对宗教的信仰和宗教的修养要有经验的人才能够担任这一些工作。那么在我们佛教徒来讲，要做一个法师，就是说法的法师，一定要有修行。如果自己没有修行，净是嘴巴讲，那就是变成了能说不能行，没有感化力。他可以讲得很有道理，在讲堂上讲得很好，大家都听得觉得都很对很好，可是他自己品性不好，或者他自己的宗教的体验不够，他讲出来的话的时候就没那么的感化人，
感动人。因此呢，一定要有宗教的认识，宗教知识认识之外，还要宗教的体验。所以我们叫宗教式的培养的教育呢，这是非常重要，也不是说2个月、3个月说成班呢，可以把一个够资格的宗教师培养起来的。所以在我们呢，一般的说，10年树木，100年树人。那我们在佛教徒来讲，我们一个宗教师，也就是佛教里的一个法师或者是一个禅师，那更不容易。法师呢，这要10来年的时间能够培养起来。这一个禅师那是更不容易了。禅师一定要有法师的基础，才能够做禅师。为什么？禅师没有法师的基础，虽然有他自己的修行的证悟的体验呢，他嘴巴说出来，他没有这个佛法的这个作为工具，作为媒介，没有知识作为他的桥梁，所以他要说法就没有办法说。还有教育人和被教育是2回事情。要作为一个禅师，他本身就是一个教育人的人，他要懂得教育心理教育的方法，教育的程序他一定要清楚。所以这种人才是不容易培养的。但法师比较容易培养，禅师比较难培养。那我们现在呢，这几种人才都需要。一般的教育我们要办，宗教师培养的教育我们更需要办。办了以后，我们对社会才能够有更多的奉献，有更多的这个努力。否则的话呢，我们没有人才。佛教虽然是这么好，这没有办法给所有的人分享。所以建设社会的建设，就是我们要办一个人文社会大学。在我们法鼓山，同时呢，人文社会大学里边呢有复修研究所，有宗教系，就是培养宗教人才、宗教系的宗教师的人才。像这样子就是2方面呢齐头并进的。像这种教育，如果我们不办呢，第一，我们的社会不会成长；第二，我们的佛教就会被社会淘汰，被我们这个环境所淘汰。人能弘道，非道弘人，没有人才，什么也不谈，什么也谈不上。所以我们呢非常重视教育，请大家也能够这个肯定或赞助这样的教育事业。